大家好，我是邱平，我现在在安徽黄山的易县，就是很多人说的黑多县。这边呢，也是一个历史文化非常深厚的地方，有很多古村落、古城镇。之前我们看了一些大院呢，能够看到一些古代的青楼，特别是青楼女子居住的地方，还有她们弹古筝、弹琴的一些地方。那今天我们来的这个地方比较特殊，也比较著名，它这里是清朝末年非常著名风尘女子赛金发的故居。为什么说它特殊呢？因为她去世之后，著名的画家给她画了一幅画，这个是不是很难得、很难见得到的人？并且当时还有很著名的教授给她出版了一部相当于传记一样的。在封建社会上，有很多青楼女子，对于他们来讲，进入烟花柳巷都是非自愿的，相当于就是被强迫进去。不管怎么说，作为烟花柳巷的青楼女子，大家应该看过很多电视，大部分都是才貌山泉。古代有秦淮八艳，有梁红玉，有李师师，留下了传说无数。而在清朝末年的时候，有一个第一青楼女子叫赛金发。我们为什么有青楼女子？因为那两个字不太好，我们就不说。可能很多人对她不熟悉，但是她的故事并不逊色，相反，她可能还是一个真正的英雄，并且她还在当时被称为东方第一美人。那到底是什么样的人有这样的经历，有这样的浮沉？赛金发本名叫赵彩云，父亲也是秀才，祖父呢在苏州经营当铺，所以说家庭条件还可以。在12岁的时候，母亲去世，于是跟随父亲来到了苏州。尽管说母亲不在，但是有赖于父亲的能力，也算是丰衣足食。赛金发从小聪明伶俐，白净的瓜子脸，一双会说话的丹凤眼。因为我们也清楚，看电视也知道，青楼女子一般是比较漂亮的，所以呢，她这个从小就条件还可以。只是好景不长，去了苏州没多久，赵彩云的父亲呢就去世了。当时赛金发还是没有成年的少女，不仅家财散尽，更是到了亲戚家过上了寄人篱下的生活。祸不单行，赛金花失去父亲不久，在亲戚家里又遭到了一些事情，于是呢，他就在花船上面做了一名卖艺不卖身的我们说的青楼女子、风尘女子。赛金花这个名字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使用的。赛金花变成青楼女子之后，在1887年改变她一生的时刻悄然而至，就是在花船上面。当时正在苏州回家探亲的状元红军来到这里之后，见到了赛金花，就相当于是一见钟情了。红军后面对赛金花日日思念，夜不能寐，最后力排众议，将赛金花纳入洪家，做了他的三姨太。嫁给红军以后的赛金花，虽然不是正式过的日子，却是十分美满，应该算是比较幸福。红军对赛金花也是给了最大的限度尊重与宠爱。红军探亲完毕之后，就回到北京复职，赛金花也去了北京。当时红军后面的任务就是受命出使德国，还有俄罗斯等西方国家。当时是可以带着家属随行，但是红军的妻子惧怕外国人，他不敢去，不愿意随他出使西方，这样任务就落到了赛金花头上。当时赛金花还比较年轻，她觉得去西方也是游山无人水，并且呢能够与丈夫为伴不分离，因为在这边她没什么亲人，所以她高高兴兴的和红军一起去了欧洲。在德国期间，他们受到德皇的接见，在宫廷宴会上，赛金花还有当时的德国皇后合领，并认识了当时德国的一个将军瓦德西，结下了深厚的友谊。赛金花在这个时候就体现了她极高的语言天赋和社交能力，很短的时间就学会了4国的语言，特别是一口流利的德语，让很多王公贵族着迷这位来自东方的美丽女性。后面大凡宴会，红军都让赛金花参加，所以在当时他们就认为这是东方第一美女。在德国差不多3年时间，就回到了当时的北京。本来他们还能过上更好的生活，但是好景不长，红军暴病去世了。失去了红军的庇护，
赛金花就被洪虎的那些遗老遗少所不容，相当于是被他们赶出了洪家。于是赛金花为了以后更好的生活，离开了洪虎，辗转的去了上海。来到了上海之后，赛金花相当于又开始做自己的老本行，他成立了一个叫做书寓，再一次步入风尘当中。旧上海的书寓其实就是高级交际平台，就是我们常说的青楼。当时书寓以及独特的欧洲风格，加之这个赛金花见多识广，当过状元夫人，又当过公使夫人，谈吐不凡，与人交往常常妙趣横生，所以当时这个书寓很多达官贵人、文人雅士都来到这个地方，一时间成了上海比较受人青睐的社交场所。当时李鸿章还专门叫赛金花去给他演奏歌曲一样，就是表演。当时去这个书寓不光有李鸿章，还有梁启超、谭嗣同等社会名流都去过，从而是说赛金花当时知名度确实是非常高。那当时就有一些达官贵人劝赛金花把他这个书寓搬到北京，结果他同意了。到北京没多久，他就遇到了八国联军侵华。当时的八国联军在北京做下了很多事情，相当多的百姓受到了苦难。当时赛金花看不过去，当他得知联军的统帅是他在德国认识的瓦德西，于是他就找上门去，劝说瓦德西整顿军纪，禁止联军滥杀无辜，保护北京城中古建和平民百姓。当时瓦德西就听从了赛金花的劝说，并委托他帮助办理军粮，监察联军经济。做了这些事情之后，赛金花被北京的市民称呼为9天护国娘娘。事件结束之后，慈禧和光绪回到北京，他的这种在京城救国行为使当权者蒙羞，于是慈禧就找了个理由把赛金花发配到安徽老家。回到安徽之后，赛金花用他的积蓄建了一栋豪华的大院。现在就来这个赛金花的故居看一下，明显的这个门是比较小的，这个跟徽州徽派建筑风格相似啊。他们大部分房屋都弄得比较小，这是讲究一个低调，因为他们也知道财不外露的道理，特别是徽州很多男的去做生意了，家里都是妇女老少，他们更要讲究低调，所以这个门呢，还有这个墙都修的有特点，墙就是高嘛，门就是小。那这里基本上是第一道门，而这里马上还有一道门，这个门是叫做仪门。第二道门又有3重门，两边是侧门，一般来人进出的话都是走侧门，而中间这个呢，如果是在官宦之家，它就相当于是上级或同级才能走这个门。如果是上级，这个门槛呢就要拿掉。一来到里面，看到一个像四合院形式的，它这个房屋就是徽派建筑跟那种四合院建筑相结合的。因为赛金花她是小时候在这里生活，后面去了苏杭一带，最后又去北京、去国外等等地方，所以她吸收了很多东西。她被慈禧发配到老家建的房子呢，一是遵循了徽派建筑风格，另外呢，一个把北京四合院这些特点弄过来，所以它这个建筑呢就是相结合的。继续往前走，这里就是属于堂屋了。徽派建筑的风格，这堂屋摆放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你看，太师椅一个桌子，然后这个上面摆放，看到没有？花瓶、桶、镜子。这边就是他的卧室了。这个故居，赛金花总共大概是住过2段时间，一是小时候，另外一段呢就是慈禧太后把她发配回老家居住了一段时间。那最后他不是在这里去世的，而是在北京。他的一生可以说跌宕起伏，享受了贫穷，也享受了富贵。
在故居的旁边就是他的书房，在这里是叫做樊了斋。这就是他平时休息、听歌的地方。因为赛金花他去过国外，所以他这个展示就明显带点西洋风采。他在德国那个坐的、睡的、娱乐的，跟我们当时清王朝肯定是不太一样的。那从而他当时建这个园子也引进了一些，像这个就是沙发。如果说她有闺蜜来了，可能就在这里喝喝茶、听听音乐，这是叫留声机。如果累了，还可以在这里躺一躺。这个书房一边是娱乐休息的地方，那一边可能就是办公还有学习写作的地方。都说青楼女子如果是要达到一定的成就的话，琴棋书画也是要相通的。这个归园当年的场景到底是如何，我们不得而知，因为这个是2002年重新复建的。但是整体的风貌，它一定结合了苏州园林式的风格。赛金花这栋房子建完成之后，他也没居住多久，主要是因为当时县志想把赛金花加进去，但是由于他一生有争论，遭到当地乡绅士绅的反对，赛金花有点寒心，又重新搬回北京。离开故乡的赛金花最终回到北京定居居人里，靠变卖首饰衣物过着极其平淡的生活，从此从人们的视野中消失，过着一种近乎隐居的生活。很巧的是，隐居没多久，又被一个报社的小记者发现赛金花在北京生活，于是报道出来。当时大家知道他来了北京之后，很多文人以及那时候的达官显贵都来拜访赛金花，其中最有名的就是张学良。当时赛金花见到张学良之后，写下了2句话：国家是人人的国家，救国是人人的本分。这句振聋发聩的话令张学良沉默良久，感慨万千。1936年，赛金花在北京病逝，这位中国近代史上的传奇女子走完了毁誉参半的坎坷人生。北京各界人士纷纷捐款，为她举办了隆重的葬礼。著名画家齐白石为她题写了墓碑，张大千还给她做了一幅彩云图。作为中国古代10大风尘女子之一的赛金花，一生就这样结束了。纵观中外古今历史，人们几乎很难找到如赛金花这样一位经历神奇、令人目不暇接且命运跌宕起伏、个性异常鲜明的女性。